大家好，我是小安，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。随着生活的压力逐渐变大，工作压力、生活的压力真的是越来越多，越来越大啦，导致头发早白、脱发、掉发、秃头等症状。主要的原因还是我们的精神压力太大了导致的。今天用黑豆加它给大家分享一道特别好的食疗方，连续喝上几天，头发就变黑啦。乌黑锃亮的，长出了很多的新头发，效果真的是立竿见影，太给力了。这道食疗方的做法也非常的简单，效果真的是特别的好，比起任何的补头发药都要管用。准备一把莲子，我们来看一下莲子里面有没有绿色的硬心，有硬心的话一定要去除的，莲子硬心特别的苦，是不能吃的。如果是泡水喝的话，我们可以用莲子心，莲子心能够很好的去火降温，很好的。莲子不仅有很好的滋补作用，还有很多朋友们不太熟悉的食疗功效。莲子中所含的钙、磷和钾含量都非常的丰富，由于这三种营养物质是构成骨络和牙齿的重要成分，所以吃莲子具有良好的固齿和预防骨质疏松的作用。从中医角度来看，莲子还能乌发、固肾和补脾。在食用方法上，很多朋友们都特别的喜欢用莲子来熬粥喝。其实鲜莲子去心、连脾、生嚼最宜人，煮熟之后对于固齿、乌发以及脾胃补益作用还是很不错的。所以平时的时候我们要多吃一些莲子。再准备百合，适量就可以啦。花生米我用的是白皮花生，如果有红皮花生的话更好的，红皮的花生口感更好，营养价值会更高。再准备把红豆，这里我们需要注意一下，我用的是红豆而不是赤小豆，很多朋友们都不会区分红豆和赤小豆，其实很好区分的，体积偏长颜色发暗那样的是赤小豆，像我这样体积圆润饱满颜色很红就是红豆啦。准备一把糯米，糯米的口感更加的软糯，好吃又好喝。再来一把黑米，黑豆一把。黑豆具有益气补肾的功效，对于肾气亏空导致面色苍白、气短刺汗、腰膝酸软、胎慢无力等症状有一定的调理作用。黑豆中的黑豆皮提取物可以促进铁元素吸收，改善造血功能，预防缺铁性贫血。黑豆中含有大量的不饱和脂肪酸，能够降低人体胆固醇含量，预防血脂升高，延缓动脉硬化的发展，降低患心脑血管疾病的几率。并且黑豆富含非常丰富的维生素、蛋黄素及黑色素等物质，对抑制白发有一定的作用。头发早白、脱落等症状可以多吃一些黑豆，有很好的调理作用。加入清水，用手搓洗搓洗，把所有的食材洗干净。五谷杂粮看似干净，但是有灰尘杂质，在吃之前一定要多洗一洗，洗干净。但是呢，淘的次数不要太多了，两遍就可以。淘的次数比较多，米香味会流失，营养价值也会流失的。准备几颗红枣放入碗中，加入清水，用手搓洗搓洗，把红枣洗干净。沟壑里面有很多的灰尘杂质，不好洗的，可以像我这样来回的搓一搓，用去核器把枣核去除，不要，枣核属于热性的，一定不要食用。平时时候我们直接吃枣，也不要吃枣核。红枣是特别好的滋补佳品，我们每天可以多吃上几颗红枣，非常的不错。特别是女性朋友们，一定要多吃一吃红枣。枣核去除，剪成小瓣儿，这样剪出来形状会更好看的，更加有食欲。洗干净的食材倒入电饭锅中，
红枣加进来，加入清水，盖上盖子，直接按煮开模式就可以啦。焖煮熟30分钟左右，已经焖煮好了。来看一下，食材特别的软糯，并且味道很香的，五谷杂粮的味道扑鼻而来，特别的香。盛入碗中就可以直接喝啦，不需要放任何的调料，红枣自带的甜味儿，喝起来口感特别的甘甜，很好喝的。煮出来颜色特别的好看啊，里面食材真的是特别的丰富，真的是我们可以多喝一喝，特别是对于精神大的朋友们，多喝一些能够很好的保护我们的发质，乌黑锃亮又发光，也不会掉发，不会脱发。这道五谷杂粮粥有特别好的辅助头发的作用，经常喝一喝很好的。以上视频均来自网络，仅供参考，如果有疾病有病的情况下要立即看医生。喜欢的朋友们收藏起来，有空试一试吧。点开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，如果你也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帮我点赞关注连转发。这里是小安美食馆，我是小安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